夏天又到了吃金蚕的时候了，我们这也叫做孜拉瓯，味道特别的鲜美。金蚕一定要多清洗几遍，洗去上面的泥土，洗净后控干上面的水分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青红椒切成碎丁，葱姜蒜切成末，再准备一小把的花椒。锅热倒入食用油，把金蚕倒入锅里，小火慢煎，把里面的蛋白质全部都煎成固体的状态。小火把里面的水分腾干，看一下油呈这样的透明状。铲子用力按压金蚕，把金蚕压扁，把里面的土腥味压出来，这样做出来的金蚕才会外酥里嫩。金蚕的颜色变深，把它控油盛出来。锅里